你这人不知道让路吗？还堵路中间，你是眼瞎耳聋啊！婆婆，小伙子，你有个车，你哪里气性大？你赶紧给我弄了，还不我气性大？你堵路中间是不是你？咦，小伙子，你这脾气可不差。这个文艺夫，我可得治治你。老公，这人看到咱你不惊喜，骑个破电动车搁这个横起来了。媳妇儿，他横，咱比他还横呢，看谁能好过谁。我跟你俩说，今儿不赔到呢，我就管，算你小子有种。反正今儿天冷，看谁能好过谁。反正我车里有空调，暖和嘞。呀呵，有空调吗？我跟你说，我这里边自带空调，不怕冷。哎呀，老公，这空调开小的，这咋没热呀？咦，我空调都开的最小了，主要车里边可能太闷冷了，我也热了，要不先将衣裳脱了吧？那么长时间了，还没这冬天，我得想办法。哎，小伙，你看俺车边热的，我都脱衣裳了。你有种眼你也脱呀？你干谁嘞？哎呦我的妈！真是高手。媳妇儿，我感觉咱碰见一个硬茬的，这外边可10几度。哎呀，老公，我看也是，要不咱给他扔点吧？他要是冻了，好歹还找咱的事儿嘞，咋弄？再饿了咱了。媳妇儿，你快看，我感觉他现在都给冻傻了，要不咱赶紧走吧？来，他给我背黑了吗？他走了。我的娘啊，冻死我了！给我冻，俩都不是我的手。哎，哎。